6月13日消息，原小米9号创始员工李明于今年4月宣布创业，并进军 AI 领域，后成立乐天派公司担任 CEO。 6月12日到13日，李明在微博上陆续公布了旗下首款产品乐天派桌面机器人的更多信息。据悉，这款小型机器人定位为一款面向极客和发烧友的 AI 加机器人。注意到李明转发网友回应称，618要留点钱看看这个，暗示该机器人将于6月18日前后发布。据李明6月12日到13日期间公开的信息，这款机器人号称是全球首款 Android 桌面机器人，支持安装 App， 拥有极高可玩性。李明还表示， AI 加安卓加机器人等于无限想象力，可以成为电子宠物桌面上的得力小助手，不仅好玩而且实用。在后续的 OTA 升级后，乐天派桌面机器人还将面向用户开放系统，支持安装安卓 App， 可实现全面的原生安卓能力。外观方面，机器人搭载了一个 2.1 英寸的圆形屏幕，左右两侧配有耳朵，疑似为扬声器部件，腿部支持左右移动。具体系统方面，李明称其基于安卓开发的一套名为 GUI 的人机交互模式，支持电子宠物模式、功能模式和 OTA 升级后的混合模式。该机器人还提供中文语音、触感、隔空操作、手机小程序和待公布的第五种交互方式。此外，该机器人在 OTA 升级后将提供完全 root 权限的开发版 LAMP， 可进行更加深度的定制。